Hello，大家好，我是大柱哦，很高兴跟大家见面了。那今天一样分享我们5393个板路给大家。好嘞，那一样啦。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群组的部分哦。那我们上礼拜六分享的板路非常可惜哦，真的差一点点而已，差一点我们就2中2了。我们有一版15跟25，结果今天开14跟24。哇天啊，直接开在旁边啊，吐血了。可是没关系啊，就彩球乐趣也是这样子，也是一种啊。好，那一样呢，先来看一下我老大的部分哦。来，我们今天老大呢，真的很屌。来，我们的周牌，来周牌现在改在我们的 VIP 群，有没有看到 VIP 群？来7点52分的时候，我们就分享出来了。0414。因为已经开出来了所以有公开这部分的话，如果你想要再使用的话，也是可以继续用板路无绝对，号码也是没有100%的大家都可以参考看看。来，今天我老大分享了他的周牌0414，还有板路嘛。来，今天真的来屌的地方就是这样子，来。连9拉9来14再度顺开，我们的周牌再度顺开来14直接把它收下来了，恭喜一下烟斗老大14顺开，周牌连续开了9周。说真的啦，以我们这种数学稍微会算一下的，这个比陈桂林的九个圣杯还难啊。真的比9个圣杯还要难啊！所以说真的，不好意思，感冒。所以这不是奇迹，那什么是奇迹？如果你们会算的，可以自己算一下，这个几率有多低？9个礼拜了，9个礼拜都开出来了，你看，会数学真的可以算一下这个几率有多低就好了。9个礼拜了。那这边呢，还是要说我们的群组了，我们群组真的是相当不错。你不要说周牌突然间就放在 VIP， 然后就不分享了。我老大哪一天呢又会把它放回去？所以当然是提早建的卡会是最好的啊。而且他生日又快到了我老大生日又快到了，又有一堆好康加码的又要准备开始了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多进来我们群组里面参考合牌，完全收费，完全免费不会跟你收钱啦就大家自己要小心一点，最近诈骗的也是很多来539668668，539668668，欢迎加入我们群组参考合牌。来，今天要分享我们的第一版大家要睁大眼睛看清楚就对了那有一些直播主啊，还是有一些人他在一份工作上啊，还是对这件事情没有热情啊，你就可以从他的工作表现中看出来我今天去看2-3台的直播，其中有那一台特别厉害，我看到差点睡着，太无聊了。在那边空拍有没有？不是说每个人直播都要一样，像我老大这样子很有气势怎样？只是说他那个大概比我 YT 还无聊啊，就没有讲话啊，他就是画很安静，我就觉得无聊了，这是我自己想法所以我会跟大家说，如果一个人他对他的工作很有热情，对他的事情很有热情，他可以跟你任何时间、任何地点侃侃而谈真的可以侃侃而谈，那才是真正的热情在哪里。像我老大，他热情真的很多所以他就会着重在这一块的部分跟我聊很久。那所以我觉得他厉害的地方就是这样子他投入了他很多热情在里面，当然他的热情也有反馈成绩给他那看到我们连9拉9车牌
连9拉9的周牌就是这样子。来，好，现在开始讲我们的板路哦。来，每个礼拜二开出哦，每个礼拜二开奖日往上走5期，1、2、3、4、5，来第3颗，来这一颗减7，哦，来减7或者加2，来3、5减7等于28哦，那加2等于37，来37顺开。来10的不下一期10哦，一样减7或加2，减7 03加2 12，来在第2期直接双开出来哦，2中2，来接着是准3，来32减7跟32加2，来32加2是多少？34嘛，那32减7。25，来，我们25顺开，来，接着继续走，第4期，那16一样减7 11，那加2，哦，16减7是09了，不好意思，来加2 18，哦，这个没有哦，这我算错了，你有吃感冒药头晕晕的。来14开出哦，一样减7或加2，减7 07嘛，没有，来加2 16，我来16顺开，来明天准6，准5进6的板路哦，1、2、3、4、5、6，对，来赶快，来15减7等于08。加2等于17，来2中1，08 17 2中1，哦，这是我们第1版。哦，这辈子上呼吸道实在是很容易感染，所以对大家真的很不好意思。来，接着哦，03单支都做定点，来03单支做定点。往下走5期，1、2、3、4、5，来固定第1颗，这一颗直接直落下来就好了。来03直落，再直落下2期，1、2，来03顺开，这是准1。接着一样哦，03定点，顺1定点哦，03固定顺1，往下走5期，1、2、3、4、5，哦，来开出1、2。哦，来一样，1、2，稍微再往下走2期，1、2，哦，这就是这一版的规律，都是顺1哦。来第3期，一样03顺1，一样往下走5期，1、2、3、4、5，来赶快，哦，一样下5期顺1，又会再直落下2期，1、2。来，赶快！哦，这版准3进4，一样哈。5月20号03顺1往下走5期，1、2、3、4、5，来01会再直落，再下2期再开出来，来01。哦，来，这是这一版的独资01，接着是我们的第2版、第3版。来，同尾定位哦，顺1与下一期顺2两只同尾做定位。来，3尾跟3尾做定位，来一样定位的往下4期，1、2、3、4，固定第3只，这一只一样直落下来就好了。来，直落下3期，1、2、3，哦，准1顺开，接着是准2，一样顺1与下一期顺2两只同尾做定位，一样定位下4期，1、2、3、4，固定第3只，啊，一样，这第3只直接在直落下3期，1、2、3。准3的位置，09
顺109下一起顺219哦，同尾定位。来1、2、3、4、5，来26。算错，1、2、3、4，4。来4，来15一样，再下3起，1、2、3。15顺开。来接着准3进4，顺1，让下一起，顺2，两只同尾定位，一样往下走4起，1、2、3、4。22一样会直落在定位的下，22一样会在直落在下3期再拖出来哦。来1、2、3。好啦，大家真的要保重身体哦，唔好像我安尼，搁无代志搁感冒。哦，真艰苦，这阵仔感冒真艰苦哦，拢一扫，扫拢扫袂好。我嘛足多谢大家的关心啦。哎，总结还是要的。哦，那一样啊，希望大家可以进来参考看看哦。主要是我老大的部分，他真的是人不错啦。哦，那希望大家可以进来看看。哦，尤其是连续开9个礼拜的周牌了，各加2支尔哦。哦，我知影有的迄直播主还是啥物，有的无的，迄组牌该开几落支，7、8支伫遐咧动。哦，伫遐规工伫遐有的无的，阮大阿弟啊，阮大2支安尼开2礼拜，啊，坐车你伫遐熬拢嘛会好，对吧？来5月28，来1尾。哦，这是今天所有的号码跟尾数，那希望大家会喜欢。好，今天的影片一样到这边，感谢大家，拜拜。